大家好，刚才这个小的一个电箱里面，应该是有意放在这里的，看一下。这里面呢有4颗蛋，刚才发现的，然后啥也没动，手呢也没摸，大家应该看到有一个比较白色带点麻的一个蛋，剩下都是麻带绿的。你说会不会是杜鹃鸟下的呢？我们这边呢杜鹃鸟也是有的，但是像这种巢穴里面放了有一个鸟蛋不一样，那就说明肯定是杜鹃，或者说不是吧，或者那个盖可能补的不太全，主要是里面一颗鸟蛋特别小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等鸟生了等鸟孵化出壳了之后呢，再进行拍摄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视频呢，我就拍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喜欢鸟类的话，可以试着关注一下，期待你的关注和留言呢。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